用坐着的，坐着的。不会，那不是你先这样子，你坐这边，然后脚放这边，这样这么简单，跟我一样，然后脚放前面。对啊，你坐这边，还是有栏杆的位置给你，然后脚放前面。我吵到了。好，冰不冰？先感受一下冰度。OK， 你要用水枪射也可以。先用脚习惯，慢慢下去。我们可能半个小时后还在这里。I was lost in a city dream and I was at home again beside the stream. 如果觉得呼吸不到，就跳起来，跟空中宇宙漫步一样，像不像在宇宙？有危险会救你。我们现在慢慢往那个中间那条线的地方前进。不行就休息一下。其实这边游泳的人不多是因为时间还早的关系吗？可是我觉得这边其实游泳很舒服，因为你看，我们旁边是被树包围，旁边都是山跟树，很漂亮。森林，看到了吗？我们来摸到这条线，今天来摸小宝宝，可以，宝宝给你摸，摸到这条线我们就回去。这条线过去之后就是小朋友不能够再过去的地方，所以就比较深了。摸到了我们就往回，有手电。我们现在也赶了，对不对？对，刚开始很冰，但是习惯之后就还好，而且很舒服。对，我要反击了，反击了！这个算装置艺术吗？很漂亮，下在泳池上面。我觉得应该会有人想要在这边办婚礼吧，那边结婚感觉也很美。游泳池旁边都是那个餐厅的座位，旁边这边可以喝饮料，很有那种外国度假村的感觉。For you, there is nothing in this world I wouldn't do. 过来这边晒，保证你不冷。眼睛。游泳好不好玩？好玩。好，我们要回去洗一洗退房喽。这有那个对，我们沿着这个木板走，走这个就不会冷了，脚底好烫，对不对？走这会冷吗？不但不会冷，还很烫，对不对？什么？你要不要穿鞋啊？彤彤要不要穿鞋？ Feel this way forever. I hope you'll always be around, even if 我们已经退房了，现在要准备离开了。我们这次住的房间啊，一个晚上它其实是5000块钱左右。 然后你可以加1000元升级成独立套装的行程，它就会含烤肉跟手作坊。那我觉得还蛮推荐大家一定要升级的啦，因为才多1000块，多这些东西其实内容是很丰富的。我看大部分的人也都有升级，它颠覆了一般我对于露营的想法。因为一开始我听到我儿子想要露营，其实是有点担心，因为我们家没有汽车嘛。 我的印象里面是说，如果要露营的话，你要买那个大帐篷，然后要准备烤肉的工具，要准备很多东西。没有汽车可能是没办法。可是我后来上网查到，还有这种方式，就是他都把东西都帮你准备好，自己只要拿着一个小行李箱就可以来露营，真的还蛮方便的。I will never forget the first time. 我跟你讲，我最喜欢的东西。 我第1名喜欢的是游泳池，第2名喜欢的是晚上，第3名喜欢的是烤肉。妈妈还问我是生命吗？不是吧？特别哦。这里谢谢，我去奇异果。这边谢谢。色星空点点。哇，彤彤，你的看起来好棒。先拍一下。这是星空甜点。 他打卡送的饮料，跟那个百香果。然后我的这个是大地甜心，我的是莴苣遇到奇异果。好喝吗？
还不错哎。这是我选的，看起来很好喝，但是喝起来也很好喝。这个饮料原价一杯要180元，但是如果你有打卡，住风车 house 的房客有打卡的话，就可以送。房客是几个就送几杯。对，3个人他就给我们送。这样很不错。不能以为这一杯。因为我没有坐过其他露营车，所以其实我也没得比较。但是就这第一次住宿的感觉，我觉得是还蛮不错的，也蛮推荐给大家。如果你是跟我们家一样是没有车又想要露营的话，可以试试看这种方式。第一次露营的感觉怎么样？没差。什么没差？因为就不像露营，很像出去玩，对不对？很像住饭店。好呗，你呢？第一次露营的感觉怎么样？我原本想的只是最大，但是这样睡。对，我原本想的也是这样，露营就是要睡在地板，在地上睡，然后。我可以洗点什么？ Feel this way forever. I hope you'll always be around, even 好好喝哦，怎么样？我的好好喝哦。还好。我要给一个建议，如果这一个东西换成是脆迪酥的话，就完美了，有没有？因为很搭，又可以当吸管，然后喝完之后脆迪酥就可以把它吃掉。这是我们的早餐，没有吃完也打包了，变成午餐。好吃吧？我们是订两大一小嘛，它跟我们的食材就3个人。对，我觉得就算是3个大人要吃完也是会很饱。I can try if you let me. With our lives, I am bleeding. Who am I without stories that aren't mine? What I did to achieve you gave me air. 为什么？因为他说小鱼都会去抢大鱼的，然后大鱼都会去抢小鱼的，所以他丢远给小鱼吃，然后丢近的引诱大鱼过来。真的哦，大鱼就不会去抢小鱼的。你问彤彤，你怕小鱼吃不到，对不对？但是大鱼都把小鱼都挤开了，大鱼可以吃了。好，去洗手。 You close the door. Now I don't know what to say. I expect you to leave. I deserve to be unheard, but I want you to see that 是 you. 什么？皇后真森林的那个风车的，就是飞船的，这是盖好的，小熊的。它有各种不一样的。对，你看来，盖上去吗？然后这个是，哎呀，我们盖颠倒了，没关系啊。这边有个很可爱的小房子邮筒 post， 然后这边有很多他们叫做幸福印章的东西在这里面。然后呢，你可以在这边盖章。它的门票很特别哦，背面就是明信片，然后你不用贴邮票，在这边盖好章之后就可以免费帮你寄到家，帮你寄到你想要的地址去，投进这个邮筒，免费的哦，所以一定要来盖一下。为什么盖不出来呢？因为要在软的东西上面，它比较好吸收。真的吗？那椅子上呢？那软一点的东西，垫一块布就最好盖。然后妈妈的衣服啊，来看看爸爸说的是不是真的？真的啊，软的很好看。好像也没有。有啊，你中间的细节都出来了。嗯，好。 Are the reason why I try. 'Cause it's the look in your eyes, filled with doubts and I'm scared. I am trying my very best to make it okay, but do you even care anymore? Yes, baby, you stayed on the ground while I was high. 好，来吧，来。你怎么那么轻松？ Been here before, you close the door. Now I don't know what to say. I expect you 在哪？我拍不到那颗球。3、3。 that you are the reason why I try. 对面这边是皇后镇森林，从这个黑色车子进去的地方就是了。然后这边它的对面就是一个公车站牌，所以其实也可以坐公车来。
它可以坐蓝45跟 F629。蓝45在这边，如果你是坐蓝45来的话，下车过马路这边就是了。其实公车也很方便。所以除了我们之外，也有人坐 Uber 来这边玩。伟生也是坐 Uber。